你嚮往被剝皮的感覺嗎？你想被剝皮嗎？沒有比這更痛、更可怕、更不可逆、更漫長的事了吧？如果能皮都能捨了，還有什麼不能呢？如果這樣才能重生，那就來吧。既可怕又崇高的這位西佩托忒這位剝皮之神非常好認，因為他總是穿着別人的皮。他的眼睛、嘴巴，你可以常看到有2層縫。他的頭後面或是背後會有皮打結的樣子，手腳處你也可以看到像穿衣服的接縫。至於他常穿着這像羽毛又像鱗片的東西，這個是人皮翻過來的皮下脂肪。喜歡嗎？西佩托忒在當初的重要性完全不亞於羽蛇神、火神、雨神這些比較常見的神，他們現在都還是隨處可見，無論是街頭塗鴉或是巴士上面的 logo。剝皮神西佩托忒算是在公共場合中出現率最低的阿茲提克眾神，因為他實在太噁心了，連最樂於展現死亡之美的墨西哥人都不太想常常看到他。但是他可是雙胞胎元神直接生下的4大主神之一，他的兄弟們有赫赫有名的太陽神與蛇神，還有我們之前介紹過的神秘的煙霧之境 Tezcatlipoca。早在阿茲提克稱霸中美洲以前，這個剝皮神的形象就已經在墨西哥存在2000年了。像是墨西哥城更古老的文明 Cuculco 有找到有穿皮的人的小陶偶，但這可能還不算是西佩托忒剝皮神正式的版本。經過了千百年，西佩托忒的形象漸漸清晰。在西元5世紀左右，西佩托忒被從大概西南邊傳向墨西哥高原，然後在13世紀阿茲提克稱霸中美洲的時候，他被推向了最高的聖殿。剝皮神的主場春之祭，春之祭是阿茲提克的3大祭典之一，由最大的王在最大的廟前主持，也就是現在位於墨西哥城正中心的 Templo Mayor。春之祭也許我們會想象充滿花朵之類的，阿茲提克人會把他們在上個冬天抓到的最勇猛的戰俘在 Templo Mayor 養肥一陣子，直到春之祭當天，大部分的戰俘會被抓上高高的祭台，挖心砍頭，身體滾下階梯，在那裡被剝皮。沒有皮的屍體將會被阿茲提克戰士拿回他們的社區分食，而大祭司將會穿上戰俘的皮膚20天，化身為剝皮神，直到皮膚變得乾枯金黃。20天後，祭司會回到剝皮神的神廟，將皮埋入地下。金黃的乾皮仿佛玉米的外皮，或是脫落的玉米外殼。穿着剛剝下沒有防腐的人皮20天，氣味一定非常恐怖。但當時這腐爛的氣味被視為神聖的轉化過程。春之祭還沒講完，第2天才是重頭戲。僅存的幾個最勇猛的戰俘會被綁在這塊雕刻精美的石盤上，跟阿茲提克戰士搏鬥。老實說，其實蠻不公平的，因為這其實只是個儀式，很大的表演性質。直到戰士刺傷戰俘，把戰俘的心臟挖出來祭神，最後把帶皮的屍體拿回社區，在公共場合剝皮。戰士會把剝下的戰俘皮借給年輕人穿，象徵力量的傳承。人皮常常會被翻過來穿，露出黃色的皮下脂肪，象徵玉米是中美洲最重要的主食。春之祭在3月舉行，正是乾季結束，雨季開始，準備播種的時候，人們會獻給剝皮神去年選出的忍住沒有吃掉的最上等的玉米粒，來祈求新的一年播種的祝福。最好的戰士，最好的種子都獻給西佩托忒，而他將破殼而出。西佩托忒，西佩其實是皮或是覆蓋的意思，托忒是我們的主或我們的主人，所以西佩托忒其實是皮之主的意思。在阿茲提克創世神話中，無數個神跳入火坑自我犧牲，只為了讓太陽再度升起。當太陽終於升起，西佩托忒跟風神一起看向了東邊或是西邊，總之他是看向了有紅色光芒的地方，所以他的代表色是紅色。他的臉上有時候会有紅色的條紋，夕陽和曙光都是紅色，落下和升起
也許始終連在一起。關於剝皮這件事，人們當初怎麼可能會沒有感覺呢？還是就是因為太有感覺了，所以他們享受而且崇拜這個恐懼。為什麼我們會覺得剝人皮這件事特別噁心呢？為什麼剝下死人的皮，甚至感覺比活活殺死一個人還要噁心呢？為什麼剝人皮竟然好像比吃人肉更噁心呢？為什麼翻過來的脂肪顆粒會比正面的皮更噁心呢？為什麼他們喜歡這樣做呢？人類每天在剝動物的皮，但為什麼剝人皮特別讓人不安呢？在最噁心的電影裡，變態殺人魔會把人做成標本，吃人肉、人腦，把屍體分屍攪碎。但是剝人皮似乎是一種更獨立出來的、更少電影願意去詮釋的項目。它似乎有一種更奇異的、更深、更令人無法忍受的意象。噁心的是剝下來的皮，還是沒有皮的肉呢？這些東西一直都在我們身上，但一旦被分開來，就幾乎令人無法接受。那層脂肪顆粒現在就在我們的皮底下。噁心到底是種什麼感覺？到底是什麼意思呢？在古中美洲的祭典裡，剝皮的過程非常的坦蕩，沒有酷刑，沒有尖叫，沒有折磨，沒有恐怖的配樂，沒有陰暗的光影，就是一件單純的事，把皮剝下來。人類學家李維史陀重要的著作《野蠻之心》這本書，它的核心其實就是在說，古人是直接生活在象徵中，象徵就是他們的現實，所以這些古老的儀式對我們來說這麼恐怖，卻也這麼迷人，因為它直接展演了我們最敬畏、最不敢說、最深的渴望。這些未經人道修剪發展出的儀式，是當時所有人毫無疑問的共識，要讓天地繼續運作，別無選擇。這跟現代邪教的氣氛不太一樣，它沒有偷偷摸摸或故作邪惡、黑暗叛逆，或是把持着一種好像只有我知道與神連結的秘密這種特權感。當然不是說古文明那樣子很好，那只是人類一個再也回不去的階段。但是那些儀式會喚起現在的我們內心深處一種懷舊的感覺，有點陌生，有點新鮮的懷舊的感覺。Shibetote 既恐怖又神聖，因為它仿佛在說，只有面對最血肉模糊的痛，才能得到真正的新生。當新生皮膚第一次接觸到空氣，從頓頓的悶熱到細緻的冷冽、微涼，新生的皮膚上每一根神經末梢都醒了過來，原來可以是這樣，清晰到不敢相信，輕盈到令人恐懼，美好到懷疑是幻覺。每一寸肌膚都找回了尊嚴，每一個接觸都不再是遮蔽，而是喚醒。原來可以這樣，帶着這份細緻的冷冽去生活吧，不再怕冷，因為內在的生命力已經足夠在冷冽中綻放。真正的力量是從內部長出來的，撐破外殼的。剝皮之後，新生的肌膚雖然敏感，卻是鮮紅的，仿佛早就存在着，痛並快樂着。如果這是生命的基調呢？我們隨時都在脫下舊皮，隨時都在重生。最後，如果你還捨不得走，可以複習一下 Shibetote 最迷人的兄弟 Tezcatlipoca， 或是疤痕少年 Huasteca 文化中也有男人穿女人皮的儀式，或是古中美洲人到底為什麼要吃人肉，或是關於血腥祭典的真實內幕，或是這些剝皮儀式是誰記錄下來的，就是我們這一位最叛逆的修道士撒棍，他不顧一切地記錄當時即將消失的阿茲提克文化。你好，我是 Jenny， 我將為你整理第一手的考古知識，在當中提煉出一些奇特的、深入靈魂的，你現在感覺到的東西。下次見。